现在不卡了，是不是？欢迎新的朋友来到轩姐直播间，欢迎大家，没点关注给轩姐点个免费的关注。搬包谷了，你们那里包谷搬了没有？手上有空的，点一下免费的赞，把赞点起来。你们种了包谷没有？现在不卡了，现在可以哦。不是，刚开始那有点卡，一卡它就掉人儿，一卡它就掉人气。我们这个三根菇就是这样子，被那个山包包挡住了。你看我们这里的花生都干枯了，好像看没看到？都干枯了。这个花生叶都干了。这里来。这里还有那个高粱梗。那个还是青的，也搬过哈。好生的草。今年没有时间来除草。没有下雨，我们这里一直没有下雨。前几天我们周边都下了雨，唯独我们这里还不下雨。我们也不知道怎么搞的还不下雨，周边都有些地方下雨。跑到别的地方去了。前段时间我看这个天气预报，前2天也是天天有雨，就是没有下。但是呢，这个温度要矮了一点，凉快了一点。就把它淘气了，吊起来。是啊，就是我们这里没下雨啊。等一下过去，你看我们这个土里那个侧缝，那个缝干的那个缝开很宽的那个侧缝。欢迎新的朋友，欢迎大家早上好。你们都是来自哪里的？看明天，好像说的今天晚上，明天有雨，看下不下来。如果下来就是最好了。你看嘛，这个土里面，这个侧缝好宽，看没看到？看到没有？你看这个干的这个地，干得不得了。是不是他们那些地方会不会很干？你们那些地方是不是也是很天干的？你们都是来自哪里？哪个地方？我们这里天干，包谷。是啊，农民就是靠天吃饭。如果风调雨顺的话，那就收成好；如果风不调，那个雨不顺的话，那就收成就差。这个包谷有收无收，这个天老爷没有猛尖，说了才算数。但是这个也算好了，这种算好了。欢迎新的朋友来到轩姐直播间，欢迎大家，没点关注给轩姐点个免费的关注，手上有空都把免费的赞冲一冲，感谢大家。
年苞谷都没门尖儿，今年的苞谷都没有满尖。梅花姐，你们那边玉米种的多不多？